昨晚喝多了，我好像又闯祸了。我想我想你讲。王小明，你敢？以后你离我远点行不行？有你这么个妹妹，我真是盖了帽了。你敢？你离我远点，光速螺旋杆。我跟你讲，公妹，今天哪里的？真好意思问。昨天你喝多了，给我打电话叫我来接你回家，四个人一起时间才把你扛起来。没等上车呢，你给你闺蜜对象两拳。1.84米的大小伙子，差点就没挺住。我跟人好心道歉。你1.5米的小豆子，你哪来那么大劲儿？你是牦牛啊？好不容易上车了，你突然说要玩飞盘。没等我反应过来呢，你拿起我手机，顺着脑瓜就给我撇窗外了。撅个腚捡手机的功夫，你睡衣到我后面一口就到我屁股上了。我嗷一嗓子，原地蛙跳3米高，你闺蜜都惊呆了。今天开会，他们问我为啥歪着坐，我说我妹昨晚当我定了。我网名小香猪，600多万粉丝，你们去看看她的嘴脸吧。我跟你认识26年，我昨晚才发现你是犬科，给我嗝嗝。我跟你讲过，不要，不想听你的狗动静。你给我嗝。抖音。